春，故事的开始，我准备表白。我想说，其实这天气怎么说变就变？是啊，哎，你刚刚想说什么？我等等，有短信。我哎，跟你说话呢。啊？我喜欢一个人很久了，他好像想要跟我表白。哦。他在西区等我。那我走了。哦。那我走了。快睡着的时候，想到什么，泪雨滂沱。我不懂，不懂为什么，还以为早已不会哭了。
那年春天的第一朵花还没绽放就凋谢了。有时觉得它似乎已经开过，但又不敢确定。多年之后我才知道故事的全部，可我的春天已经不在。如果还能给我再来一次的机会，在那个平行的时光里，我会回到故事的最开始。朦朦胧胧里你爱过谁？谁